千人迎观音，宏愿普陀行，在2014年10月12日农历9月19日观世音菩萨成道纪念日下午5点，1200多位佛教界诸山长老法师以及虔诚信众们一起从基隆出发，游轮正式起航，朝向南海观世音菩萨的圣地普陀山。此次活动由台湾中国佛教会国际事务委员会及南海观音文教基金会发起，中国浙江普陀山佛教协会及台湾中华佛教护僧协会主办。早在2010年，南海普陀山佛教协会会长道慈大和尚曾率领108位法师及218位护法居士，迎请千尊南海观音圣像踏上台湾，护佑台湾风调雨顺，百业兴盛。随着南海观音菩萨的慈悲护佑台湾，却独缺离岛的寺院，未能迎请供奉，未补遗漏之憾，因此千余位法师及信众们再次至圣地迎请南海观世音菩萨回台供奉。夕阳正缓缓西下，那里正是西方净土的方向。这艘如同大圣的船，满载着佛子们，正航向象征智慧解脱的彼岸。大慈大悲南海观音菩萨的愿力不可思议。关于缘起，时间要追溯到1987年，当时传孝法师带领他的弟子们前往普陀山朝圣，而发愿将来必定迎请南海观世音菩萨回台湾。1987年，那时候还这么早的时候，我们就去朝礼观音菩萨。那时候我跟我恩师传孝上人就跪在菩萨普济寺的这个大士圆通殿前面呢，跪着在那边发愿，所以一定要祈请观世音菩萨的，他的慈悲，他的法，他的这个甘露能够到台湾来，所以这个是真的是不可思议的因缘。所以这一次呢，就是请了四大菩萨来弘法寺，来在这边安奉，要分送到四大离岛澎湖、金门、马祖离岛，那个意义是非常的殊胜，非常的大。因为什么？观世音菩萨是千处祈求千处愿，只要有菩萨化身的地方，就能够度无量无边的人天众生。因为离岛、金门、马祖、澎湖、离岛没有大尊的观世音菩萨，所以我们这一次啊，就请这个普陀山啊，道慈大和尚啊，佛教协会啊，就在金正世尊。最大的特色就是自从观世音菩萨来到台湾了，台湾的灾难就少了，甚至于几次的大台风啊，就无形中就转向南海观世音菩萨度众生，不分国界，日夜不休息。只要大众称念观世音菩萨圣号，菩萨即观世间苦因生而前来解救，使我们得以离苦得乐。普陀山的菩萨、观音菩萨、大慈大悲到台湾来，给台湾的信众、给台湾的民众啊，都是带来了福祉，带来了平安，带来吉祥。那么千处祈求千处应，苦海常作渡人舟，是我们观音菩萨的精神，也是我们希望从普陀山把这种精神发扬光大，让我们台湾的信众，让整个世界的信众都感受到观音菩萨的慈光和伟大。修学佛法需以文思修入三摩地，听经闻法是非常重要的。13日早上，邀请慧谦法师为大众开示佛法，令大众心开意解。今天我们学佛，有一些人为什么会退？因为他没有真正发菩提心，所以他遇到困难、遇到挫折，他就怎样？他就退道心，他没有真正发起菩提心。如果真正发菩提心，他就不会退。所以行安大师告诉我们，第一个真正我们发起菩提心不会退，就是因为怎样？不忍众生苦。如果你是真正发起了这样的一种菩提心，不忍心众生苦，这时候你就跟观菩萨感应到就好了。经过一天船上的活动之后，抵达舟山，
大众度过了轻松愉快又期待的一晚。10月14日早上，普陀山佛教协会在观音圣地浙江普陀山南海观音大佛广场举行了隆重的南海观音慈应宝岛圣像开光法会，为即将启程赴台湾的四尊观音佛像开光。法会由普陀山佛教协会会长道慈大和尚和台湾中国佛教会理事长圆宗长老等两岸法师共同主法，为四尊高 1.08 米、重108斤的归青铜观音佛像开光。来自两岸佛教界人士共1000余人共同见证了这深具意义的时刻。福济寺又称前寺，前身为唐末的不肯去观音院，为普陀山供奉观音菩萨的主刹，活动并安排在普济寺举办欢迎午宴。听说是电视所行坐船的有1000多个人都到这里来参加我们这个观音菩萨开光的大典呢，这个是表示我们佛教几千年来在我们这个娑婆世界里面呢，普度众生，尤其是我们普陀山由我们这个道祖大和尚以及各位副会长在这里领导，可以说是台湾或者是其他世界的各国的都到了我们普陀山来。下午大众又前往紫竹林圣地朝礼，传说中的紫竹林不可缺观音院是离普陀山码头最近的点，道场庄严巍峨，香火鼎盛，紧邻海岸线，海天美景尽收眼底。开光法会结束后，道慈大和尚与36位普陀山法师护送四尊观世音菩萨像，菩萨像亦恭迎上船。即使风平浪静的好天气，使大众身心皆舒畅，真是不可思议。15日下午，诸多虔诚佛弟子沿路恭迎南海观世音菩萨圣像，一路阵容浩大，庄严殊胜，迎请回高雄弘法寺。16日随即进行洒净以及安坐法会。恭请道慈大和尚颁发证书，由金门、马祖、澎湖、台东等离岛寺院住持代表获颁供奉证明书。这次的因缘就是4个点离岛先把它布点，那未来以后可能就会在我们台湾举办，我们中国佛教会来主办一个叫做观音来道境。这现在的因缘是一个前行的工作，未来的重头戏还是未来是在我们台湾宝岛的最重要的这个观音道境祈求我们国家的平安，祈求我们所有的百姓大家一切都吉祥，祈祥两岸未来都非常的一个融合，不要一个对立，两岸的文化更能更上一层楼。这个是以观音的慈悲的心能来感化所有一切众生。普陀山和台湾的佛教信仰一脉相承，这次四尊佛像来到台湾，能够让大众更加体会观世音菩萨的慈悲，并在菩萨佑护之下灾难消除，人心能得平和安稳。中午由普陀山佛教协会于福华饭店举办答谢宴，表达感谢之意。除了素菜佳肴供养大众，并安排有精彩丰富的表演活动，有中国功夫、佛曲演奏，大正法师安排的变脸活动，欢笑声连连，在充满法喜与感恩的氛围之下，已圆满了一天的活动。以后我们欢迎大家都我们台湾的民众、台湾的信众都去普陀山拜拜。那么普陀山，我们舟山，我们整个我们大陆的信众到台湾也来拜拜我们
普陀山送来的观音菩萨，再把它两念合起来。两岸在佛教层面能广结法缘，有良好的互动，在促进两岸交流的同时，让佛教流传得更加深远，也将佛菩萨慈悲力士的精神广为弘扬，未来利益有情众生，皆共成佛道。如意来 TV 浙江普陀山特别报道。